一般早。大家好，我是广东省中医院的孙医生，从18岁学医到现在也有20多年了。经常看到别人发的搞笑视频呢，动不动就有几十万的点赞，而我利用这个空闲时间为大家精心准备的科普视频呢，有一些却很少得到别人的关注，但是我还是会坚持。为什么呢？因为中医药是我们中华民族的伟大瑰宝，传播中药知识就是我们的责任和使命。我会继续努力的，用中医知识帮助大家少走弯路，少花冤枉钱，为大家的健康保驾护航。关注我，一起学习更多实用的中医知识。为什么很多女生一同房就觉得痒，后面就得了阴道炎呢？其实很多的妇科病啊，跟男性是脱不了关系的。比如滴虫性的阴道炎，滴虫就是寄居在男性包皮的皱褶、尿道啊、前列腺当中。那么男性感染以后是没有症状的，然后呢，通过性生活就将这个病原体直接就传染给女性，导致女性就发生了这个滴虫性的阴道炎。所以男性呢是带菌不显病，但女性的特殊生理结构呢，就会导致我们女性特别容易患病。所以在同房的前后一定要做好清洁。有性生活的女性，这3个妇科知识你可一定要知道。第一，就是夫妻生活又不是打架，特别是在黄体期，女性不适合剧烈运动或者是剧烈同房，要是出现了黄体破裂是有生命危险的。第二，就是同房的顺序要记好哦，先清洗再同房，同房后也要再清洗。特别是这个男性带病不显病的这种情况，如果同房就很容易传给女性，引起女性的妇科炎症，所以一定要要求男朋友平时做好清洁。第三，阴道炎啊是很常见的妇科病，就跟感冒差不多，不代表私生活不检点，治疗起来也不难。像滴虫性的阴道炎呢，就用甲硝唑；霉菌性的阴道炎呢，就用克霉唑。你知道了吗？白头发多，视物模糊，有4味药可以补肝血。中医讲啊，肝藏血，发为血之余。那么头发的生长呢，就需要血来滋养。很多朋友不到30岁就满头的白发，脱发也挺严重的，眼睛还容易干，看东西也模模糊糊的，这大多数是肝血不足引起的。今天教你一个泡水喝的小方子，有4味药，取这个带辛的莲子10粒，红枣4个，黑豆100克，一起煮15分钟，然后呢再加入30粒的枸杞，再煮5分钟。等放凉了之后呀，当茶喝，可以明目益精、养心安神。你记住了吗？厨房里我们随手丢掉的垃圾，其实是有大几百亿斤的中药材。第一个就是玉米须啊，它有利水消肿、利湿退黄的作用。如果你觉得自己脸上发黄啊、大便黏腻啊、早上起来有轻度的浮肿啊，就可以用玉米须来煮水喝。那么这个孕妇到了孕后期，也可以用玉米须来煮水消水肿啊，这个也是很好的啊。第二个就是菊络，菊络就是橘子上那层白色的丝络哈，它有通络化痰、止咳的功效啊。如果你咳嗽啊、痰多啊、胸闷啊、胸胁胀满的时候，就可以用菊络来煮水喝。第三就是丝瓜络，就是以前我们用来刷碗的那个网状的东西，它其实有祛风清热、通络活血的作用，所以你有胸胁胀满、咳嗽有痰，这个丝瓜络煮水也是挺有好处的。2个小果子煮水喝，养肝明目还补肾，成本也只要几块钱。有的朋友眼睛一吹风就流泪，又干又涩又难受，看东西呢又模模糊糊的，还伴随着胸胁的胀痛、腰膝酸软、耳鸣、眩晕，这些情况大多都是肝肾阴虚。中医讲肝藏血，肾藏精，精血同源，相互滋养，所以就要肝肾同补。我们可以取桑葚子、覆盆子各10克，一起煮水代茶饮。那么桑葚子呢，能滋阴补血、润燥明目；覆盆子啊，能益精固肾、缩尿养肝。两者合用呢，就可以达到滋阴补肾、补血养肝的作用，非常适合我们肝肾阴虚的朋友。药店不会告诉你的5个药，因为很便宜，就被放在角落里面了。那我们医生还是经常用得到。第一就是甲硝唑片，它是一种抗感染的药物，可以针对某些细菌性引起的感染，比如滴虫性的阴道炎啦、牙周炎啦，这都可以。第二是足光散，能够杀菌和剥脱角质的，像角化型的足癣呢，可以用足光散先泡脚再涂药。第三呢就是红霉素软膏，这是一种抗生素软膏来的，用于治疗皮肤的感染啊、轻度的烧烫伤啊、口角炎。第4呢是风油精了，蚊虫叮咬后皮肤止痒用的。第5啊是炉甘石洗剂，用于治疗湿疹啊、痱子啊，大人小孩都可以用。你了解了吗？气血不足啊，真
真的会变丑。调理记住一个便宜药，益血金颗粒。气血不足的女性脸色差，容易长斑掉头发，比同龄人看起来老10岁，明明也没干什么，总觉得很累，睡眠也不好，经常的失眠多梦。今天就给大家分享一个便宜药益血金颗粒，它是少数能够补气血还能补铁的国药准字中成药，其中黄芪补气，红枣养血，里面的血红素铁对胃肠道的刺激小，更好吸收，特别适合这种缺铁性的贫血或者是气血两虚导致的面色萎黄、皮肤粗糙、头发干枯、四肢乏力这些情况。那么气血不足的女生可以每天带2包益血金颗粒当茶喝，随时随地的就能补气血了。你记住了吗？女性下面痒啊，不要花大几千块，浪费钱，医生都心疼。记得这3个常用的药好用还便宜。第一就是甲硝唑凝胶，感染了细菌性的阴道炎呢，就能闻到一股很明显的鱼腥味儿。将这个凝胶轻轻地推入阴道的深处，早晚各用1次就行。第二是碳酸氢钠片，这个适合霉菌性的阴道炎，它的那个白带啊，像豆腐渣一样的，你平时可以按照说明书来坐浴，也可以用来洗内裤。第三就是高锰酸钾片，无论是外阴的湿疹还是尿道炎呢，都可以用，按1:5000的比例稀释后坐浴，每次15分钟就行了。肝不好多累，脾不好多痰，肾不好多尿，肺不好多咳。以下4个中成药呢，能够疏肝健脾、祛痰止咳。经常不明原因的流眼泪啊，大多就是肝郁导致的，因为肝主疏泄，开窍于目。如果肝气瘀滞，眼睛就会经常的通过这个流眼泪来进行舒缓。同时，我们还可能会有这个两胁的胀痛啊，食欲不振。这时候可以参考柴胡疏肝丸来疏肝解郁。总是感觉身体里边有痰，吐也吐不完，这可能是因为脾虚导致的。脾呢主运化水湿，脾虚失运的时候，就过多的水液聚集在一起，就产生了这个痰湿。这个时候我们可以选择2陈丸来燥湿化痰啊。如果平时小便特别的多，特别的急，晚上还总是起夜，同时还伴有这个手冷脚冷啊、腰膝酸软这些情况，就会考虑一个肾阳虚，肾阳不足，不能控制水液的运化和排泄，就会导致这种症状了。这个时候我们可以选择金匮肾气丸来温补肾阳，利水行湿。肺呢是具有宣发速降功能的，肺主呼吸啊，朝百脉啊。肺气虚的人就会表现咳嗽、胸闷啊，上不来气，浑身没劲儿，体质还特别差。这个时候呢，我们就可以选择这个小青龙颗粒了，来宣肺解表、温肺化饮。如果觉得有用，你就点赞收藏起来吧。一个便宜的中成药能治很多的脾胃病，药店不愿意告诉你，但是我们医生是经常用的。中医讲，有胃气则生，无胃气则亡。那么这个药呢，小到胃胀、消化不良、反酸、呕吐、食欲不振，大到慢性的浅表性胃炎、胃溃疡、12指肠溃疡，它都能治。这就是温胃降逆颗粒，由肉桂、砂仁、盐胡索、牡蛎、甘草等药物组成，可以温中散寒、缓急止痛，适合胃寒导致的胃脘疼痛、拉肚子不止、食欲差，还容易恶心呕吐，日常调理都是很方便的。家里有胃不好的可以备几盒。胃病是3分治7分养，健康合理的饮食和良好的生活习惯也很重要，你记住了吗？气血不足的女性脸色差，容易长斑掉头发，补气血别花大几千了，浪费钱，医生也心疼。今天就分享一个冷门的好药，药店不愿意卖，但医生经常用，它就是益血金颗粒。不管是西医说的缺铁性贫血，还是中医说的气血不足，都可以用它调理。其中黄芪补气，红枣养血，还有源自动物血的血红素铁，对胃肠道的刺激小，更好吸收。益血金颗粒是少数能补气血还能补铁的国药准字中成药，适合缺铁性贫血或者是气血两虚导致的面色萎黄、皮肤粗糙、头发干枯、四肢乏力啊这些情况，每天带2包当茶喝，随时随地的补气血。你记住了吗？这2种妇科病可能是老公给传染的，很多女性得了妇科病，老是不好，还被老公嫌弃。这种时候啊，很多男性带菌不显病，同房却可能传给女方。一个是滴虫性的阴道炎，如
如果男性携带滴虫而没有症状，可能会在性行为中传播给女性。症状就包括阴道的瘙痒、灼热、异味和异常的分泌物。第二是 HPV 的感染，男性感染 HPV 后大多不发病，但如果同房同时没有使用避孕套的话，就有可能会传染给女生。金银花的3个巧妙搭配呢，就可以帮助大家调理身体里的3种火。如果你要是觉得眼睛干涩、口干舌燥、胃痛、牙龈发炎或者是咽喉痛啊，今天的视频就一定要看完。那么金银花如果搭配菊花和枸杞子呢，就能清肝明目，适合肝火旺导致的眼干啊、眼花呀，或者口干啊、口苦的朋友们。如果金银花加上麦冬啊，它能疏散风热，能养胃生津，对于胃火旺的口干啊、口臭啊、牙龈肿啊这种问题就有很好的调理作用了。那么金银花如果加上百合，就能清热解毒、消肿散结，对于肺火旺的口干口渴、咽喉肿痛这种症状是有一定的调理作用的。更年期的女性到底有多可怕呢？说可怕呀，不如说难受。40多岁以后啊，很多女性都会迎来这一生当中最难熬的阶段，大大小小的疾病可能都会找上门。第一，高血压。更年期的女性体内激素会发生变化，经常不由自主地感到焦虑、烦躁、易怒、失眠，这些都容易导致交感神经过度兴奋，引起血压升高，常常表现为高血压的同时心率超过75次每分。这个时候就需要针对性的用到洛尔类的降压药，可以降低血压和心率，比如新一代的盐酸贝凡洛尔片，副作用会更少一些。即使是合并有糖尿病啊、高血脂的患者，服用也是比较安全的。第二是焦虑失眠，特别容易胡思乱想，控制不好情绪，经常躺在床上翻来覆去的睡不着。针对这种情况，可以在医生的指导下用聚氨酸坦度罗酮胶囊来缓解焦虑状态，对血压的控制及睡眠的改善也有一定的帮助。第三是全身疼痛不舒服，今天腰疼腿疼，明天膝盖疼、肩膀疼、头晕、头痛、脚踝疼，甚至连手关节也会痛。这主要是身体激素变化导致骨量的流失，可以适当的补充钙片和维生素 D， 在一定程度上预防骨质疏松。都说更年期的女性可怕，而默默承受这些痛苦，情绪当然好不到哪里去了。脾气不好啊，可能是她们发出的求救信号，所以一定要多关心她。女性私处的3种痒，记住这2个便宜药，总共都不用花10块钱，那就是高锰酸钾加甲硝唑片。滴虫性的阴道炎、细菌性的阴道炎，还有外阴炎都可以用，用法也特别的简单。我们取适量的高锰酸钾片，加温水稀释以后呢，坐浴每天1次，再遵医嘱呢口服甲硝唑片，内外同治就可以了。腰痛、腿痛、全身痛，2味中药交给你来煮水喝。中医上来讲呢，通则不痛，痛就不通。什么意思呢？就是说你身体的气血运行不畅，气机淤堵不通，就容易产生淤血。那么这个血淤堵到哪儿呢？哪儿就会感到疼痛。那么今天分享的这2味药啊，就是调理全身疼的，是圆胡加白芷煮水喝。圆胡呢能活血行气止痛，白芷呢能解表散寒祛风止痛。你记住了吗？小小一个中成药能治多种胃病，又便宜。现在药店里面治胃病的药五花八门，有一些朋友为了治一个小小的胃病，像是反酸烧心啊、脾胃虚寒，吃点凉的就拉肚子什么的，吃了一堆乱七八糟的药，钱花了不少，病却没治好。治病不是说比谁药吃的多，对症才是关键。下面给大家分享一个中成药，能治多种胃病，它就是温胃降逆颗粒。小到胃胀、反酸烧心、恶心想吐、食欲不振，大到急慢性的胃炎、12指肠溃疡等老胃病都能治，因为它有温中散寒、缓急止痛的作用，很适合脾胃虚寒导致的胃脘疼痛、食欲不振、恶心呕吐的朋友们。很多女性得阴道炎呢，和老公的这个脚气是有一定关系的。脚气和霉菌性的阴道炎一样，都属于这个真菌的感染。如果说你老公有脚气，内裤袜子又一起洗，又和你亲密的接触，那么真菌就有可能传染到你的身上。这个时候呢，不光女性用甲硝唑片治疗霉菌，更要督促老公治疗脚气。像这种脚后跟粗糙开裂、摸到很刮手的角化型的脚气，可以使用克霉唑尿素乳膏涂于患处，每天2到3次。它既有抗真菌药克霉唑，又有尿素增进角质层水合，使皮肤柔软。除了角化型的脚气，它还能治疗念珠菌引起的女性外阴瘙痒、手癣、股癣、腹癣、体癣、花斑癣、甲沟炎和头癣等等。家里面备上几盒，能帮你省不少
少事。女性如果气血不足了，不仅容易变丑，还老得快。其实不用花大几千买补品，浪费钱，医生也心疼。记住一个便宜药，益血金颗粒。气血不足的女性，皮肤粗糙、蜡黄，容易长斑、掉头发。明明没干什么，总感觉很累，睡眠也不好，月经也变得不规律。今天给大家分享一个便宜药益血金颗粒，它是少数能补气血还能补铁的国药准字中成药。其中黄芪补气，红枣养血，里面的血红素铁对胃肠道的刺激小，更好吸收，适合缺铁性贫血或者气血两虚导致的面色萎黄啊、皮肤粗糙啊、头发干枯啊、四肢乏力这些情况。那么气血不足的女生可以每天带2包益血金颗粒当茶喝，随时随地的补气血。你记住了吗？经常便秘的女性变胖变丑容易显老，调理记住一个食用药，那就是四磨汤口服液。长期便秘的女人呢，皮肤色素沉着、瘙痒，面色无华，毛发干枯，看起来要比同龄人老个10岁。而且便秘后啊，肠道的蠕动能力减慢，就容易形成脂肪堆积。那么今天给大家分享一个中成药四磨汤口服液，可以顺气降逆、消积止痛。它来源于经典名方四磨汤，适合经医生辩证为气滞食积型便秘的朋友，可以按疗程服用。平时呢，多摄入一些膳食纤维，可以参考这些。每天喝够8杯水，多按摩肚子。一个药店不想让你知道的便宜药，因为能治很多种脾胃病，适应症广，所以被放在角落里。这个药呢，就是温胃降逆颗粒，小到胃胀、消化不良、反酸、呕吐、食欲不振，大到慢性的浅表性胃炎、胃溃疡、12指肠溃疡都能用得上。它由肉桂、砂仁、盐胡索、牡蛎、甘草等药物组成，可以温中散寒、缓急止痛，适合胃寒导致的胃脘疼痛、拉肚子不止、食欲差，还容易恶心呕吐的朋友日常调理。家里有人胃老不好的，可以备上几盒。过了50岁啊，建议大家要打2个疫苗。第一个是带状疱疹疫苗。带状疱疹呢，俗称蛇缠腰，发病的时候比生孩子还痛，很多人身体里都潜伏着带状疱疹的病毒。年轻的时候没事儿，一旦免疫力低下，它就会出现了。第二是肺炎疫苗，一旦老年人得了肺炎啊，病情重、进展快、病死率也高，情况还是很凶险的。建议60岁以上打1针肺炎疫苗，65岁以上5年后再补打1针。有些地区的老人是可以免费打的，快去社区医院问一问，早点安排上。别再花大几千补气血了，记住这个冷门好药，药店上不想卖，但临床上经常开。气血不足的女性脸色差，容易长斑、掉头发，看起来比同龄人老10岁，可以试试这个冷门补气血的好药益血金颗粒。里面黄芪补气，红枣养血，是气血双补的经典搭配，还加入了动物血的血红素铁，对肠道的刺激性小，更好吸收。益血金颗粒是少数能补气血还能补铁的国药准字中成药，适合缺铁性贫血或者气血两虚导致的面色萎黄、皮肤粗糙、头发干枯、四肢乏力这些情况。每天带2包当茶喝，抓住夏季补气血的黄金时间。你记住了吗？这是一个比较私密的话题，请男同胞划走，女性朋友留下。实事求是来讲，我们女性的私密部位是很脏的，前面要排尿，后面要排便，中间要来月经，所以每天晚上清洗会阴就显得特别的重要。建议用温开水冲洗，从前往后，避免肛门的细菌进入阴道内，尽量的不要坐浴，可以用花洒冲洗外面，不要清洗里面，以免里面一些友好的菌群被洗掉，打破它的动态平衡。洗完以后呢，要用纯棉的毛巾蘸干即可。另外，内裤要及时的清洗，要单独手洗，流水冲洗，不要乱用洗衣液，用普通的肥皂就可以了。大家记住了吗？女生在被子里可以自检一下身体，夏天大家睡觉都穿的比较少，可以自检一下身体，为你避免带来很多的麻烦事。第一个就是摸一下自己的胸部有没有肿块啊、硬结呀，同时摸摸自己的腋窝下淋巴结有没有肿大，如果有呢，就要及时的去做一个乳腺的彩超。第二是摸一摸肚子有没有异常的肿块，防止盆腔的肿物。第三，观察一下自己的外阴有没有异常的结肿啊，或者是长了小痘痘啊，或者是颜色发生了变化，变白了或者是变黑了，如果有呢，也要及时去妇科门诊做个复检。
女性30岁以后易显老，调理记好一个便宜药——医血金颗粒。如果女人刚30出头就面色萎黄、长斑、头发大把大把的掉，平时呢明明没干什么，总觉得很累、烦躁、失眠，这多半是气血亏虚导致的。想要不那么快变成黄脸婆补气血就非常重要了。今天给大家分享一个便宜又好用的药——益血金颗粒，它是少数能补气血还能补铁的国药准字中成药。里面的黄芪补气被誉为补气诸药之最，红枣养血是气血双补的经典搭配。组方干净简单，比较省钱，适合缺铁性贫血或者气血两虚导致的面色萎黄、皮肤粗糙、头发干枯、四肢乏力这些情况。抓住3伏天补气血的好时机，每天带2包当茶喝，随时随地的补气血。你记住了吗？你以为你的脸是黑，其实是气血不足的黄，不用花大几千买补品，记住一个便宜的药，8针代泡茶。气血不足的女性，皮肤粗糙、蜡黄，头发毛躁，像枯草，看起来比同龄人老10岁。明明没干什么，就是觉得很累、很疲惫，甚至会出现严重的免疫力下降，月经量呢会越来越少，还会有心慌胸闷的情况。像平时总是躺着熬夜刷手机，工作压力大，情绪不稳定，都很容易耗伤气血，进而影响身体健康。今天给大家分享一个气血双补的便宜药——8针代泡茶。它包含8味对女性身体好的中药，才是少数既能补气又能补血的国药准字中成药，适用于气血两虚引起的面色萎黄、四肢乏力等症状，直接用开水冲泡就能喝。抓住3伏天的养生好时机，随时随地的补气血。记得选的时候要认准右上角的 OTC 标识，免得买错了没效果。分享一个藏在药店角落里的冷门中成药，可以脾肾同补。很多药店呢都喜欢藏着掖着不说，但我们医生却会经常用它。它就是荣参益肾胶囊。中医有句话说，脾肾2本有伤，就会未老先衰。脾肾开始亏虚啊，就是我们衰老的开始。比如说脾虚的人就容易出现四肢的沉重、气虚乏力，经常肚子胀、没胃口、大便稀溏等情况。而肾虚的人呢，就很容易头晕耳鸣、腰膝酸软、四肢冰凉，晚上还难以入睡，夜尿也比较多。如果经医生辩证你是脾肾阳虚了，可以用荣参益肾胶囊来调理，其中鹿茸、营养藿等补肾，人参、山药健脾13味名贵的中药材配伍而成，有扶正固本、补肾健脾的作用。你记住了吗？藏在药店角落里的胃药全能王，能治10几种的胃病，又便宜。夏季胃病你不用老往医院跑，也不用乱买一堆的药，记好这个中成药温胃降逆颗粒，小到胃胀、胃痛、反酸、烧心、食欲不振，大到急慢性的胃炎、12指肠溃疡等老胃病都能用到。它有温中散寒、缓急止痛的作用，很适合脾胃虚寒导致的胃脘疼痛、食欲不振、恶心呕吐的朋友们来日常调理。3伏天呢是1年中阳气最旺的时候，这时候用温热散寒、扶益阳气的药物能够起到事半功倍的效果。我们抓住这个调理养生的好时机，家里有胃病老不好的，可以为家人备上几盒。你记住了吗？气血不足，懒又老，记住一个便宜药。气血不足呢，看着比同龄人要老10多岁，脸色蜡黄，爱长斑，头发干枯毛糙，一掉就一大把，平时又懒又累的。其实补气血不用花5、6千买自补品，浪费钱医生也心疼。记住一个便宜又实用的中成药益血金颗粒，是少数能补气血还能补铁的国药准字中成药，里面有黄芪补气，而红枣能养血，是补气血的经典搭配，还有更好吸收的血红素铁。组方干净简单实用又省钱，适合缺铁性贫血或者是气血两虚导致的面色萎黄、皮肤粗糙、头发干枯、四肢乏力这些情况。气血不足的女生可以每天带2包益血金颗粒当茶喝，随时随地的补充气血。你记住了吗？45到55岁啊，是女性最难熬的10年，不仅全身疼，容易发脾气，还特别的容易焦虑、失眠。明明很困，躺在床上翻来覆去睡不着，脑子里就跟放电影似的，就算睡着了，有一点动静就醒了，潮热、盗汗、睡不安稳。平时呢，还心悸、心慌、手抖、头晕、乏力，这可能是进入焦虑状态了。如果说持续的焦虑状态已经影响到正常生活，记住一个食用药：聚元酸、
坦度罗酮胶囊是一种抗焦虑药物，适用于各种神经症所导致的焦虑状态，可以调理更年期因为焦虑导致的失眠、心悸、手抖等症状。像平时因为家庭琐事、工作生活压力大、高血压病等导致的焦虑失眠都可以用，而且安全性比较高，不会成瘾产生依赖，可以放心的使用。家里常备这个冷门好药，很多胃病不用老往医院跑，你要是没有记下来，我都替你感到可惜，毕竟帮你省了大几千块钱。特别是咱们女性，一过了30-40岁啊，身体就开始走下坡路了。平常遇到工作不顺心啊，小孩不听话呀，老公不做家务啊，就容易生气，没胃口，吃不下饭，导致胃酸分泌过多，造成胃痛、反酸、烧心、食欲不振。那这个药你可收藏好了，它就是乌贝胶囊，有治酸止痛、收敛止血的作用，由海飘消、遮贝母、陈皮油组成。海飘消被誉为治酸之王，遮贝母抗溃疡镇痛，陈皮油理气健脾，适合肝胃不和导致的胃脘疼痛、饭吐酸水、嘈杂四积等问题的朋友们，都记下来了吗？就因为它能治10多种胃病，药店就不肯卖吗？这个药店不愿意卖的温胃降逆颗粒呢，是因为太便宜，能治10多种的胃病，所以经常被放在角落。大家好，我是广东省中医院的孙娟医生。很多人看到我的视频，只是一些中医健康知识就划走了，没有那些搞笑的博主有意思哈。但是对于胃病呢，我有几句掏心窝子的话想跟大家说。其实胃病反反复复啊，不用花大几千块钱来买药。这个药店不愿意卖的温胃降逆颗粒呢，就有温中散寒、缓急止痛的作用。因为胃寒导致的小到胃脘疼痛、食欲不振、恶心呕吐，大到急慢性胃炎、胃及12指肠溃疡都可以用。中成药呢，对胃肠的刺激小，也不用担心副作用。希望这种真心能帮大家省钱的健康科普能够被更多的人看到。95%的胃病，一个便宜的中成药就够了。药店呢，一般都不主动的推荐，但临床上很多医生都知道，尤其是过了40-50岁，进入更年期的女性朋友，像渡劫一样，浑身上下不舒服，不仅仅情绪暴躁、易怒，还常常胃痛、胃胀，也没什么胃口，吃点凉的、冷的就拉肚子，稍微吃几口，肚子就胀气儿，食欲差、恶心、呕吐，胃里的酸水直往上涌，小到胃胀、胃痛、消化不良、反酸烧心，大到胃食管反流、胃溃疡、慢性浅表性胃炎等，这些老胃病啊，咱们都可以用到它。它就是温胃降逆颗粒，它有肉桂、砂仁、盐胡索、小茴香等8味中药组成，具有温中散寒、缓急止痛的功效。像胃寒体质的朋友，如果出现胃脘疼痛、食欲不振、恶心呕吐的情况，就可以用它来调理，1天3次。大家都记住了吗？平时没干什么，却总觉得很累，浑身没劲儿，还经常出汗，容易感冒。调理呢，就别花大几千了，浪费钱，医生也心疼。今天分享一个冷门的好药，药店不愿意卖，医生经常用，那就是生脉饮。你是不是稍微动一下就大汗淋漓的，吃个饭就跟洗了个澡似的，满头大汗呢？衣服穿上没多久就一股子汗味儿，并且走几步就气喘吁吁，可能还有面色的苍白、头发干枯、心悸失眠、四肢乏力等情况，这可能就是气阴两虚了。如果经辩证是气阴两虚，可以试试生脉饮，它可以益气养阴生津，其中人参补气，麦冬养阴生津，五味子收敛固涩，适用于气阴两虚、心悸气短、微脉自汗等症状。里面呢不含防腐剂，可以放心的服用。一款便宜的中成药治5种私处瘙痒，药店不常卖，但临床上常使用。它就是甘霖洗剂，像霉菌性阴道炎、细菌性阴道炎、滴虫性阴道炎、外阴炎、外阴湿疹等引起的私处瘙痒都可以用它。中医认为私处瘙痒是由于下焦湿热导致的，而甘霖洗剂正好能清热除湿、祛风止痒。它是由甘草、苦参、白仙皮等6味中药材组成，其中甘草能清热解毒，苦参能清热燥湿，它们配伍组合起来可以清热除湿、祛风止痒，不含激素，温和不刺激。用法简单，清水稀释10倍以后冲洗外阴就可以了，1日1次。今天来教大家如何来把脉。那么首先呢，脉象呢是分寸、关、尺。那么左手对应的就是心、肝、肾，右手呢对应的就是肺、脾、肾。自己给自己把的时候呢，首先找这个脉的位置也很有技巧。先找到手腕凸出来的这个骨头，然后往里轻轻的一刮啊，就
碰到凹陷的地方，这就是我们放手指的位置了。紧接着就把你的食指、中指、无名指轻轻地放上去，那这3个手指分别就是对应刚才的说的寸脉、关脉、尺脉。那么放好手指以后啊，我们通过感觉脉搏的跳动来判断不同的症状。其实这个脉诊是很有道的啊。那么今天简单的跟你们说一说，你们可以初步的学习一下。如果脉搏跳得很快，那通常是有热症；如果跳得慢呢，可能是寒；如果跳得很有力呢，就是实；如果跳得没力呢，那可能就是虚了。另外还有浮沉的区别呀，还有其他各种脉象。那么浮脉呢，你轻轻的搭上手就感觉得到，这就是有表证；沉脉呢，你就是用力的按下去才感觉得到，代表是可能是里症。这些都是一些基本的判断。举个例子，如果你摸到右侧尺脉跳得比较慢，那就有可能是肾阳虚。肾阳虚可能表现为腰膝酸软啊、怕冷啊、夜尿多呀。如果是女性朋友，还可能会有痛经的情况啊。那么简单给大家介绍一下，脾虚又肾虚，一个中成药，脾肾双补，药店一般都不会主动推荐，但临床上很多医生呢都会用。脾虚又肾虚活血通络的功效，你记住了吗？